们真相啊。今天下午彩排的时候，我在旁边听每一个参赛者带来的歌曲都非常棒啊，而且呢每一个的水准都差不多，哇！所以今天呢我们的评判呢真的要伤脑筋了。当然我们做人要感恩啊，那我们非常感恩一个老板，就是 Mr. Lim Boy， 因为如果没有他出钱出力来帮助我们这个完成这样的一个比赛。那我们也没有机会有这样的一个平台，让所有喜欢闽南语歌曲的朋友能够来这里展现歌艺。所以我们再次的欢迎 Mr. Lim Boy。大哥晚上好，各位晚上好。你好，林老板啊。OK， 那林老板呢？不只是一个成功的企业家，他也是一个大慈善家。好像昨天晚上，相信江湖救急群星献爱心的演唱会，大家有看？哇，他第一张支票就是6388，第二张支票再追加1688，真的是，而且还赞助我们全场的经费，所以可以说是做慈善不遗余力，非常感恩林老板。对呀，其实我要更感恩、更感谢的，就是我的接班人，就是有了他们，我才可以放下，把我人生从头再开始，把我的生意都放下。我要感谢我的接班人，第一个。第二个就是我也在这边呼吁啊，昨晚在新加坡，我希望在新加坡工作的马来西亚的公民，他们真的，他的捐献还在开放，所以就拿那10块钱，就是同一句话，就拿那10块钱出来，10块钱而已，就可以帮助你们国家那些所需要帮助的人，真的。是的，好，谢谢。够啊，够什么？够啊，查咩啊？好啦，拜六暝啦，拜六暝啊，对，哇，我拜无看日子啊，今日拜一暝啦，我未拜一嘛，今日拜一暝，议员是拜六暝啊，拜六暝真侪歌星问我咧，Mr. Lim， 你的歌唱比赛啊，举办得很成功，不是我举办得很成功，是啊，陈大哥、张雄啊，他们这一班人，把他搞到这么成功，我真的想不到。在这个年代啊，他问我，这个年代哦，还有这么多人唱福建歌嘞。对啊。我真侪人是唱福建歌哦。真的。我想不到，20几岁的本会晓唱。哇，早适应的时候，我听2、3个20几岁啊，唱歌那特别哦，也靠开啊，他的口味唱得这么像台湾人呢。是，真的。所以因为有你的支持，所以他们才有这个机会。所以你是我们这一次比赛的一大功臣呢啊！不是，提起到啊，我不爱讲这句话。让我公司的宴会啊，我是必水的宴会，请陈大哥样做啊，就是丢了的。感谢。请一做就是丢了的啦。但疫情过去了。对。好，那么可以说我们的这个直播室配合林老板的支持，可以说是世界第一等。就是你要唱的歌。哇，今日唱世界第一等啊！等下了，张雄唱啊，经潮歌世界第一等啊！好不？请张雄歌来，张雄到动的哦。感谢。林老板带来这首世界第一等。来，我们所有线上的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林老板好，谢谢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对，这几天我们太忙了，是太忙。来，帮我们按赞分享。今天来到半决赛了，希望大家同样的多多给我们支持，帮我们 like and share。人生的风景。亲像大海的风烟，有时平，有时平。亲爱的朋友，你着小心。人生的环境，起食嘛有出头天，无怨天，无尤人，命顺命歹拢是人生。一杯酒，两角金，3分故事嘛来斗阵。若要讲我感情。我是世界第一等，是缘分，是注定，无限我放啊来相见。
惊风，唔惊影，有情有义好兄弟。地下会讲音，佚佗着他少年时，求名利，无了事，千金难买好人生。谢谢啦哦，世界第一等啊！人生的风景，亲像大海的风涌，有时美，有时平，亲爱的朋友你着小心。人生的环境，去吃嘛会出头天，无怨天，无尤人，命运嘛歹就是心。一杯酒，两角银，三本古诗嘛来斗阵。若要讲我感情，我是世界第一等。是缘分，是运气，好汉我来相见。唔惊风，唔惊影，有情有义的好兄弟。一杯酒，两角银，三本古诗嘛来斗阵。若要讲我感情，我是世界第一个，是缘分，是注定。好汉我帮我来相见，唔惊风，唔惊影，有情有义好兄弟。短短的光阴，一路着啊少年时，求名利，无了事，千金难买好人生。世界第一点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林妈 boy， 请大家继续观赏我们的比赛。刚才我忘记了讲一句话了啊，好，再讲常常袂，记讲一句话啊。好，来，正讲，补充一下。一起做慈善晚会啊，一起慈善晚会一边啊，哇，一自己啦，我看样两个人啊，这条来讲，哇，走来走去，走出走进啦，哇，一边啊，做完节目啊，两个拢病啊，哇，这啊，这有影，无病啦，嘛都困啊你。压力真大，对，呀这条也出来讲，这条也出来表扬，好谢谢啦，谢谢哦，谢谢谢，把声交给斌哥，谢谢张雄。好，那我们的赞助人呢 ，Mr. Lima Boy， 他非常有学习力啊。他说他主办闽南语歌唱大赛，自己的闽南语歌曲总要唱得好一点嘛，哈，所以他就每一期练一首。所以我们对他的学习的这种精神非常佩服。好，今天来到半决赛是越来越紧张了。我们15位参赛者要砍掉5位，谁来砍呢？当然不是我，有3位刽子手啊，就是在古代啊，专门负责砍头的。现代我们就叫评判啊。这3位评判。我们请他来跟大家说说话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欢迎千面女郎许琼芳。紧张，刺激，关键时刻。今天呢是半决赛嘛，对不对？我只能够告诉呢15位参赛的朋友，你们要拼，再拼，啊那无没有机会进决赛。就很可惜，好不好？大家加油！好，歌坛才女林如萍。好，我们15位的歌手哈，今天是你们的关键时刻哦，能不能进到大决赛，就是看你们今天的表现。所以大家呢放松心情，不要那么紧张。还有哦，如果说你没有机会进到大决赛，其实是 OK 了。你进到半决赛哦，也是很好了，加油哦！好，千面王子浩浩。也希望呢，我们线上的朋友呢，用力帮我们分享，然后也一起跟我们来评分一下。那也希望今天的晚上的参赛者呢，大家都可以享受今天晚上的舞台。谢谢。好，谢谢3位评审，他们将会公正公平的做出他们的评决。好，那么马上进入我们的半决赛啊。第1位参赛者出场之前，当然我们还要非常感谢我们的好朋友陈志伟啊。
啊，他的立新网络直播台帮我们播出去这么好的一个节目，谢谢志伟。好，那么第一位参赛者就是 No.1 洪俊，欢迎洪俊。嗨，谢谢建明大哥。哎，三位评审好，各位线上的朋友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编号1号的洪俊。啊，我今仔日爱带来的歌是《天下解水我独醒》，多谢。天下解水，我独醒。一句话，请你免怀疑，因为你无情无义，予我来到此，想起来也是着爱感谢你。要在你的花言巧语，已经几多年，枉费我青春为你来醉生梦死。啊，烧酒在嘴，人亲像月娘，在天边。好多的龙珠啊，也会醒。天下解水，我独醒。一句话，请你免怀疑，因为你无情无义，予我来到此，想起来也是着爱感谢你。在你的花言巧语，已经几多年，枉费我青春为你来醉生梦死。啊，烧酒在嘴，人亲像月娘，在天边。好笑好多的龙珠啊，也会醒。特别在你的花言巧语，已经几多年，枉费我青春为你来醉生梦死。啊，烧酒在嘴。亲像月娘，在天边，你在偷笑，好多的龙珠啊，也会醒。谢谢洪俊，谢谢老师。好，
接下来编号2要出场了。哎，这位歌手呢也是非常非常有经验啊，他的唱法呢，琼芳说他有喜欢那种拖音，那到底他再拖下去会不会拖进大决赛呢？哦，来欢迎编号2张晴雯。谢谢建明大哥。大家好，编号2，张晴雯。评审好，今天参赛歌曲是2姐江蕙的歌曲《比金光香》，谢谢。一阵阵爱怨的歌，像飞山的歌声，有一个无心无份的人影，敢讲是唱歌会当，甲我同款的心情，一声一声刺激阮的心肝，一段路陪你到这。是缘分也袂散，阮只问好听孤单，希望你将今暝后过着幸福的生活，你来安怎，我家己也不知影。吉他声伴奏我的心痛，无人听，无人听，无人开我，哪有一声治疗我的心痛？这条歌唱予我心酸。谢谢晴雯。哇，看张晴雯的这个唱歌呢，就好像看她在表演，不是在比赛，哈，非常有经验。那到底评判会不会觉得她
的表现是完美的呢？啊，等一下再来问问他们。好，接着下来是编号3，这位吴来德呢是一个乖乖的孩子，很乖很乖啊，但是已经50多岁了啊，但是长得就像小孩子这样。好，那今天要带来什么歌曲呢？来打进大决赛呢？掌声欢迎编号3。大家好，我是编号3的吴来德，那么带来的这首歌曲是《雨伞情》，谢谢。有缘是落雨夜伞陪你行，想当时行斗阵，两人相偎，情海是多变卦，目屎像雨声，流恋。敢有卡纸，无嘛春雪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也，这阵雨水是注定。唔通搁再提起无聊的旧纸，你若无心莫空拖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也，我头是阮的孤单。不愿对你提起心内的疼痛，一段感情放雨伞。原是落雨夜伞陪你行，想当时行斗阵，两人相偎，情海是多变卦，目屎像雨声，流恋敢有？卡纸无嘛春雪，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也，这阵雨水是注定。唔通搁再提起无聊的旧纸，你若无心莫空拖。送你送到这。雨伞予你也，我头是阮的孤单。不愿对你提起心内的疼痛，一段感情放雨伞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也。这阵雨水是注定，唔通搁再提起无聊的旧纸，你若无心莫空拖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也，我头是阮的孤单。不愿对你提起心内的疼痛。一段感情放雨伞，不愿对你提起心内的疼痛，一段感情放雨伞。谢谢来德。
哇，莱德实在是保养得非常好啊，看得出他50多岁吗？看不出，好像20多岁这样。那接下来出场的这个就是20多岁，那这个20多岁的长得像50多岁，会不会觉得惭愧啊？跟他差不多呢，两个人站在一起，他50多还是他20多？我也乱了哈。那接下来是编号4的王顺忠。建明大哥好，两位评审好，3位评审好，所有线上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编号4的王顺忠，今天要带来这首江蕙的《跋杯》送给您，谢谢。窗外清风一直吹，心事要讲袂详细，有时闷闷想几暝，等无过光心内坐。双镜头站渐渐白。情爱啥人的思配，无讲出个虚句话，只有跋杯问天地，问世间冷暖怎轮回，事业前途应该行对对。希望一切就会当顺时，大大细细平安快乐过。问缘分到底欠偌多？为何情义真心无地找？虽然尽管是孤单一个。并无放弃，有情人来陪。双星跳站渐渐白，情爱啥人的思配，无讲出个虚句话，只有跋杯问天地，问世间冷暖怎轮回。事业前途应该行对对，希望一切就会当顺时，大大细细平安快乐过。问缘分到底欠偌多？为何情义真心无地找？虽然尽管是孤单一个，并无放弃，有情人来陪。点点无声透热热，看着温暖的土地。伤心最后半一杯，
望天替咱保庇一个家，诚心最后跋一杯，望天替咱保庇一个家。谢谢，谢谢顺中。顺中也是不错，你陶磊磊就来到了半决赛啊。他唱完应该去把播一下，看他能不能进大决赛啊。OK， 接着下来，哇，黄青松又来了，编号5的黄青松来，请出场。这一次看他会不会很轻松？谢谢，评审老师好，大家好。我是编号5的黄青松，我要带来《茫茫到深更》，谢谢。往事茫茫渺渺的像流水，难忘过去的情谊，脚步煞愈踏愈远，不敢回头叫你的名字。顺面风吹过来，痴情可怜的无奈，辜负一桩有情义的花蕊。无讲一声就离开，想来全然无滋味。我无值着你这款的对待，情梦茫茫到深更，醒来看无地心天，通我小雨也替你哭几暝。情梦茫茫到深更，醒来一切是。想看覓，爱我有啥意义？谢谢轻松，谢谢。我注意黄青松，他每一次来比赛哦，穿的衣服都是过大的，不是手伤长，就是也裤伤长啊嘞。
我不明白，难道新加坡这个这么多百货公司买不到合身的衣服吗？哎，这个要问他本人才知道了啊。OK， 好，唱了5位参赛者，我想问一下我们的评判啊，对我们今天的半决赛前5位的歌手的表现有什么看法啊？我们请这个新来的哈，好几拜卢平来讲一下这个水准如何？我们的比赛。哇，听了前面5位哈，我觉得水准很高。因为像我说的，如果你可以来到半决赛，那就是有实力哦，有料的哦。那当然每一位唱的他的风格都不一样。好像我们的第1位哈，这个洪俊，其实他选的这首歌是选的不错，问题是。有些部分是可以再柔一点。那我比较欣赏就是那边年轻的，因为年轻人能够唱这样的福建歌是很不简单哦。因为很多福建人都不要讲方言了，各要唱福建歌，所以是唱了袂歹吼。但是讲乐音吼，够淡薄无 stable 安尼啦吼。那其他的当然有大家个水准计真悬，安尼阮人嘛是变头疼啦哈，唔知竞相。好，头有听无？今天晚上我给的分数非常的严格啊，对，因为来到半决赛了，所以我给的，因为之前都有听到他们的初赛啊什么，所以我对于这一次我的期待会很高，所以我觉得他们目前为止还好像都有点小紧张，对，所以没有，我觉得不好意思会毒舌一下，我觉得没有之前的表现的好。所以我的小数点会很多，越到最后的阶段越紧张。对，所以大家还是要记得放轻松，然后享受这个舞台。那你的期待不是在你的肚脐吗？因为期待很高，高到哪里？我讲的是期待啊，期待在上位。期待都剪掉了吗？初次都剪掉了吗？还有期待没？无讲无笑了哈。其实刚刚浩浩说的真的是跟我们加强版的这个评审，真的今天其实晚上他们都很紧张，旗鼓相当，看得出来，但是他们的分数是非常的接近的，甚至于可以去到同分的。所以这头疼的代志咧，不是阮赛。我来到半决赛，有同分了。不是。差不多，实力相当。你有铁分、金分、银分，有铜分。我们钻石分嘞。呀，所以我在旁边听，我也是觉得真的很佩服他们呐，唱得很棒了。那当然小毛病，我们比赛一定要挑的了。一定要挑。没有一个人是完美的，对不对？是，但是我就是觉得说，刚才那个2号那个，我。在复赛的时候说了他一个拖字，对，死拖活拖。今天他改进很多。没有什么拖了。拖的比较少，但是呢，可以接受。可以接受。拖一点，拖的少一点，要拖多一点。已经若隐若现没有拖到完。唱歌还要拖的咩？有放半粒的。下来这个好像有放，来编号6。杨玉珍，谢谢。老师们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编号6杨玉珍，参赛歌曲《爱袂如心》，谢谢。
祝福不免过讲，你来茫茫心情的风笑阮讲。 谢玉珍，谢谢。哦，杨玉珍啊，为了这一次比赛啊，哦，伊讲袂食袂困啊，啊奇怪，袂食袂困，佫袂瘦。一般上啊，参加歌唱比赛啊，袂食袂困应该会瘦一点啊，倒反而肥了一点啊。所以这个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，但是可见紧张就是在乎，在乎就是认真啊。 而且他还特别安排时间来跟老师练歌啊，所以非常认真哈。那希望他能够进入大决赛，好不好？接下来，韩国大妈来了，안녕하세요，编号7，洪丽华。안녕하세요，评审好，大家晚上好。 sorry 啊，我唱那个《安平之恋》，看到你人较欢喜了。海面日头红，风吹枕头棕，等待有情人，期待倒转的船篷。游船几十冬，暗冰乱梦，敢有等着心爱的人？阿嬷的故事讲甲心震动，阮也听甲目眶红。 阮也有美丽恋梦，多情花蕊长情香。不知伊的心甲阮感相共，也是心内有别人。戆戆叫，痴痴等，痴情的人拢相共。放心爱的人。 将阮牵一生一世做同梦。
太多长的船篷。游船几十人，暗边乱梦，敢有等着心爱的人？阿嬷的故事讲甲心震动，阮也听甲目眶红。阮也有美丽恋梦，多情花蕊长情香。在伊的心，甲阮感相共，也是心内有别人。戆戆摇，痴痴等，痴情的人拢相共。放心爱的人。双手将阮牵，一生一世做同伴。阮也有美丽恋梦，多情花蕊长情香。在伊的心，甲阮感相共，也是心内有别人。痴痴等，痴情的人拢相共。放心爱的人，双手将阮牵，一生一世做同伴。叫多玛蒂，普拉萨。哇，你哦有影。有水无？半决赛也无去 set 一个头毛，你滴一无无就来啊！滴一无就水了的，人水免做啥物的，滴无就水了。啊，无想看你几岁，佫穿甲花巴里鸟啊！袂要紧啊，就是爱几岁甲穿甲安尼看，看得甲少年，啊袂使穿老了看得佫较老。对吼，哦你。啊对，你爱去举泪哦。哦，你的面啊，本来就老人面了。啊对啦，啊不过你暑假咧。你暑假是哦？对吼。哦。我 girlfriend。啊你哦，真正啥物咧？安怎咧？啊叫我哦，11号等甲25号才看到你咧。啊讲看到要敲电话，啊电话看甲阮落色去啊。啊，我都无骗甲你见面啊。安怎咧？政府规定啊，袂使四散走啊。莫四散走，伫咧房间走咯。啊。房间我都无走咯，倒落了咯。啊，袂使倒啦，四门爱徛。倒落徛。啊，你暑假，你去暑假倒倒徛，你就倒倒徛。OK。好好。啊，今仔日这条歌你唱了，甲伫啥款？啊，尽量了，因为我后生5点起来拜天公了。吼。啊，袂要紧拜天公，我阁烧大香，阁拜烧猪。哇！安尼你有机会入大决赛无？啊，这就要问3位评判了，3位评审了，因人爱互我机会，我就有啦。哈啊，因人是公平公正。啊，对。所以你若唱了好，定着入。哎呀，我是尽力了啦。尽力了。你袂入，我本后尾拄互你入。哇，这句话是你讲的吼，大家有听到吼？你讲的吼，唔是，你就爱拄甲入哦。唔是入大决赛哦。啊，无入什么？入恁兜啦。入阮兜啊，啊，袂要紧，随时欢迎你。OK，这个明星呢，爱请阮请袂够的。对。啊，好，对，感谢哈。哦，感谢。我希望有机会，咱两个会使搭档。啊，好。哎，我早等真久了咧。啊，我公司若要甲你签约，你敢签无？啊，敢安怎唔敢？哦，敢。签10年。啊，有钿趁的我袂使了。哦，有钿趁啦。10年啊，卖啦，2年先啦。啊，等我卖80，你就甲踢出去啦。2天就甲你踢出去了。哇，你啊，你看莫签啊。啊，下衰啊，你看。啊，真侪人看2天，你就甲我踢出去。袂使啊，你看咧，上少本来2年。好。哦，啊你 OK， 你等去等我哪个消息。OK， 好，感谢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绝对是一个很好的喜剧演员。你看，没有排练的，我一句来，伊一句去，吼，这有来有去，佮吐甲你无话讲，呀，这个才厉害呀，哈，这个是不是？呀，真的很厉害，他会想到什么拜天公了，什么一大堆，所以可见他的生活历练是很够的。
是这个喜剧演员都是从生活中找题材的，所以他是随口拈来啊，所以他的生活面是很广呀，这个绝对是一个可以培养的喜剧演员，是女版的什么辉哥，是吧 ？OK， 好，接着下来我们要欢迎编号8刘安妮。谢谢，谢谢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编号8的 Annie Lo。我今天要唱的歌曲是《实力上怪心》，多谢。对我情袂变，伤心的，伤心的，经过这久的感情，至今犹原放袂清。若是别人比我较有情，予你听我对你的心。无留恋过去情意情，是你无情，是你无情，是你伤我的心。乱用写着对我情袂变，伤心的，伤心的，经过这久的感情，至今犹原放袂清。敢是别人对我较有情，予你看无我对你的心。无留恋过去的情意情，是你无情，是你无情，是你伤我的心。若是别人比我较有情，予你看无我对你的心。过去的情意情，是你无情，是你无情，是你伤我的心。谢谢刘安妮。哎，我发现哦，有蛮多歌手啊，都是唱那种日本演歌的唱法，啊，这个转音很多，然后非常的日本式的啊。那到底这样的唱法，评判的看法怎么样呢？是会加分呢，还是说也没什么？啊，这个浩浩，你觉得呢？基本上是要唱演歌方面的东西，就是那个 accent 要非常非常的好，然后呢，还有它的这个转音跟尤其是它的假音，要非常非常的好。但好像安妮这样，我就觉得她非常知道自己的优点在哪里。对她，所以她非常每一次她都非常会选歌。好像她这种唱法跟顺中这样，年轻人的唱法，完全不一样。没有就是哪一个会比较占优势？
看选歌方面，看自己的哪一方面会比较强，对，所以因为年轻人跟他们两个人选歌的方式、演唱的方式都是不一样的。比如唱的一样好，谁会？谁会？基本上我会选安妮吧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她的韵味抓得很实、很足。对。OK， 好，如萍。这种歌不太容易唱，可是我蛮欣赏他的，因为选歌方面很重要，你要选一首适合你自己的这个声音来唱，而且感情方面也要拿捏得好，所以有时候我觉得这样的歌曲 ，of course 会争取分数难度高一点。对对对，会争取分数，尤其是比较少人唱的这些歌曲，演绎的歌曲，不容易，所以我觉得他唱得很好。是好，琼芳。这个适合我的味道了嘛？对的。我是觉得呢，这种日本演歌的唱法也凹稳呐，就好像呢刚才浩浩说的，凹稳非常的重要。所以呢，我觉得他好像很老练这样子，唱得很轻松，是，对不对？啊，只是第一句的时候那个咬字稍微有一点听不清楚，就是第一句而已。卢萍也是有这样的感觉。哇，后面就越来听的哇，没拍听啊，下外味道。好，OK。说个日本人啦。安那啊，安尼说这是韩国的呀。是，所以评审的口味也是很重要的哈。当然参赛者不管他的体型怎么样，我们绝对没有体型的歧视啊。高矮肥瘦我们一律欢迎啊，打分是一样的。接下来的就是体型比较雄伟一点的，编号9徐美壮。大家好，我是编号9的徐美专，今天要带来这首詹雅雯的《玻璃卡开瓦》，谢谢。想
谢谢美钻，谢谢，谢谢呀。听了美钻这首歌呢，我就有点感触，是说，一般上我们都说相相对对，万年富贵，对不对？两个人相亲相爱，但是有一些人呢，奉行这个单身主义的，他就会像美钻这样说：无你较开我了。所以许琼芳我跟你讲啊，无你我会较开我。哦，原来你有了韩国大妈就想把我踢掉，对，门儿都没有。踢掉你这个台湾大妈。这个我在吃金鸡了，韩国菜。今天真的是很轻松，很可爱哦，我自己更很开心。你看我们3个都很开心。其实我们最怕就是歌唱比赛会沉闷啊，我们不要把它做成真正比赛，这个综艺节目大家要开心一点。好像刚才那个美钻啊，这个张雄就跟我讲，他年轻的时候，现在也是年轻了哈，他更小的时候做 DJ 的时候，在一间卡拉 OK， 美钻就经常去那边唱歌。他小时候比较10多岁，不到20岁也就认识他了，所以美钻是个非常爱唱歌的人哈。OK， 好，接着下来编号10，贺慧冰。3位评审老师，还有线上的朋友们，大家下午好，晚上好，对不起，我今天带来一首《真心美》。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好，我们欢迎编号10的贺慧冰。3位评审老师，还有线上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编号10的贺慧冰，今天带来一首真心美的歌曲《思念你的心肝，你敢知》，谢谢。
谢谢慧彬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好的。那我们参赛者进入大决赛可以得到怎么样的奖金跟奖品呢？那么头2、3奖呢，就是3888的现金，还有2888跟1888的现金。那除此之外，这个冠亚季军也可以获得我们的国际饮食顾问，还有自然疗愈师潘秀霞老师所赞助的价值1600元的3台就是各获1台太和慈健康水仪。我们欢迎潘秀霞老师来到我们的现场。晚上好，彬哥。你好，你好。感谢您的赞助哈。好，这个太和慈健康水仪就是这个样子哈。那它对我们人体有什么好处呢？这个是因为它是我们家里的过滤水啊，就放到这个水瓶里面，然后呢，它经过3分钟的共振，它就变成小分子水，直接的进去细胞里面，可以修复我们的细胞啊，然后送氧气跟养分到我们的头，到我们的各个器官里面去。是的，所以就能够有效的达到一个健康的身体。是。那所以小分子水容易被细胞吸收，这个道理大家都知道哈。对。所以容易被吸收，它就可以输送养分跟氧气，还有可以排毒。是呀，这样我们的细胞健康起来，自然我们的亚健康的情况就可以改善。改善，对，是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为什么潘老师要来到现场呢？就是可以给大家一个约会的机会。大家只要这个 WhatsApp 进来938687783，938687783，前面打那个 promo code JB48，写上你的这个电话号码。那么潘老师就会跟你定一个时间约见你，好不好？那你来到潘老师的 kitchen， 他的 office， 他会送你什么呢？这个很重要。是，我们会送你2瓶的这个太和滋的水，健康水，让你们体验。那一次就是喷脸啊，就是皮肤啊有问题还是什么喷脸啊、喷眼睛、喷头发都可以。还有呢？然后风恒炎呢会，因为它商家他赞助我们一个有机非基因改造的黄豆酱青跟酱油，让大家来试一试。是。对。那同时还会送你一个免费的养生课程。是的，星期6每逢星期6 2点，对，来上我们的养生课。所以会邀请您来上一个免费的养生课程，送你2大瓶的太和慈水，1小瓶的喷的太和慈水，跟丰和源的酱青跟麻油。对。哇，所以可以说收获丰满啊！希望大家不要错过了啊 ！WhatsApp 进来938687783 JB48， 你的电话好，名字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谢谢潘老师，谢谢。好，紧接着下来呢，我们要进行到编号11的参赛者了，他就是陈宝达，掌声欢迎。各位线上的朋友，大家好，评审们晚上好，我是编号11的陈宝达，要唱的歌曲是《飘撇的温江》。过风霜飘撇的查某囝，你开着酒矸做伴，吹着阮将快乐生活。拿一盘心酸的目屎，当作一副藏伫心肝。较苦我也不愿哭出声。不惊现实中的
情金山甲银山，若有心要拼心头，就爱抓好钱。为啥长为前途，为厝内的某囝，公主回头金不换。谢谢宝达，谢谢。宝达也是一个勇于接受挑战的人。他跟我说，这是他练的一首比较新的歌啊，所以来参加比赛呀。所以我觉得这种精神是可取的啊，不要老是唱一些旧的歌啊，对自己来讲啊，好像有一个歌手他整天唱旧的歌，那个歌手叫什么？陈建斌是吗？这种人你就不要跟他学习啊。来，接下来是编号12，王琳达。大家好，我是编号12的王琳达，献上这首唐丽的《幸福路》。
上一次呢，上身穿得很漂亮，然后穿个平底鞋哈，所以浩浩说下一次我要看到你穿高跟鞋。果然穿了高跟鞋，不过不是很高，我看才寸半，那个不叫高跟鞋，只是有点跟而已啊。OK， 好，那接着下来，我们要下来的这3位，我发现年龄都比较偏年轻一点哈，前面都是比较年长的。那年轻人又怎么样来诠释这些闽南语歌曲呢？我们来看看编号13的蔡慧芳。大家好，我是编号13的蔡慧芳，今天呢会带来一首张惠妹的《好大力流》来送给大家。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害我的面来红红。你的心，我的心，加加做一伙。是要打算安怎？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害我规工在忙忙。你的心，我的心，今嘛莫搁假。拜托我的爱，好大你就来，莫藏在心内，怨叹无人知，思念做风台，心情所温暖，其实我拢知，好大你就来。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害我来起心落命。你的心，我的心，加加做一伙。是要打算安怎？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啦，拢是你害我规工在火大。你的心，我的心，今嘛莫搁假。拜托我的爱，好大你就来，莫藏在心内，怨叹无人知，思念做风台，心情所温暖，其实我拢知，好大你就来。拜托我的爱，好大你就来，莫藏在心内，怨叹无人知，思念做风台，心情所温暖，其实我拢知。拜托我的爱，好大你就来，莫藏在心内，怨叹无人知，思念做风台，心情所温暖，其实我拢知。就来，哦哦哦哦。谢谢慧芳，谢谢。真好大啊！嘎嘎就来参加咱的闽南语歌唱大赛啊！它有什么特别之处呢？我们的年轻人唱闽南语歌曲啊，雄芳。哇，真的要给年轻人机会耶！31岁，他能够把这个福建歌哈，哎，今天他选的歌真的选对了。我觉得听他唱，我都要跟着跳舞了。你有没有感觉？有，但是我觉得他营养过剩呀。你会觉得年轻人哦，拢食伤好嘞。食伤好，食到一个肥肥腿腿啊呢。啊，你要才有中气嘛，对不对？
哎，他今天这首歌其实真的就是这么多场的比赛哈，我觉得他这一场是表现的最好，选对了歌，又适合他，然后呢，年轻人有这样子的唱法。他还故意头发散散的嘞，故意。侯大绿的来惹我他的眼神，侯大绿的那个，我觉得不错。是。问一下这个新的如萍。对，他唱得很好，只是说心中散温暖那边比较有一点点瑕疵了。对，真的少年人哦，爱唱福建歌，尤其是讲爱家己哦，爱记清楚。我跟你今日咱所有的比赛，听到这阵差不多剩最后2个，其他的哦，大家拢总是咬字哦，字正腔圆，很难得咧。福建话会使唱甲你准，因为咱主要唱歌是爱唱甲，互人莫看歌词本听会到。你唱什么？安尼可能就是成功了。所以我请的评判2个是台湾，按做鲁平呢，鲁平伊是第一条先下语话剧组的，对闽南语也是很有研究。歹势哦，我参加头一摆，嘛是老尾一摆，就是全新加坡丽丽华生主办福建歌比赛咧。哦，你拿冠军啊？哈？你拿冠军啊？我拿冠军啊，对啊，我拿冠军啊。我猜国家局长咧，啊。对。刘福初是评判其中一个，所以我是福建歌比赛咧，啊。无小心就头一名啊！真侪人是我的手下败将吼，过洪夏林、夏金九、丹天颂哦。这隆重给你干掉。对，把他干掉了，手下败将哦。我迄个是几10年前了啦，好汉不提当年勇啊。对，这个浩。回到刚刚这位参赛者哈，他我觉得他蛮大胆的，因为基本上歌唱比赛要选这样的歌曲，然后其实是很挑战的，所以我今天觉得因为平常他是比较美声一点点的，所以他今天选的这一首歌，我发现哎呦，他的最重要的要唱这一首歌要有一个态度，对他那个态度表现得非常好，对，然后呢这个眼睛就是有点看着就是想要揍他那种感觉，没有？对，就是有点小贱贱，好像很不屑这样。对，所以他今天非常的大胆，选的这首歌也表现得非常好。OK。是，好，那我觉得为什么我访问你们呢？因为我给 Elvin 老师休息一下哈。我看伊拍到蒙到深更啊，因为练习的时候又15首的练习练歌，现在晚上要打15首、30首。还有你们呢，艺人的歌呢，30多首，对不对？所以才拿那么一点酬劳，我们都真的不好意思哈。给老师掌声一下哈。我们给他的酬劳远远不足他的付出哦，因为现在这个疫情时期，大家都是互相合作哈，大家有钱一起赚，欢喜就好啊，欢喜就好，好不好？好，休息够了吗？哦，你无歌手还未来，你使坐咧，哦，坐一下嘛，哈，因为老师他也不是 full time， 他平时也有工作的哈，所以我们新加坡人真的是很勤劳了，这个编号14沈芳慧来，14号，哎呦。评审老师好，线上的观众好，我名叫沈芳慧，那今天我要唱的这首歌叫《蒙起呀》，谢谢。蒙起呀。声也无情话，搭伫念啊到规身躯散，慢慢捌我，夜半夜公园来伊啊，伊点点规暗困伫遐，伊是啥人芳hen去的妈妈，暗暝的雨愈来愈大，微微的路中光线。照着伊身躯，满满洒下落啊，一个一
个温暖的是啥？有关怀有爱伫这，不敢淡定，是纪念是感谢。听讲伊细汉厝内三请真歹命，爸母好命忘饲啊，结婚了后对囝用心良苦，且用大，且老啊，今日对待伊是忘起来。啥人的妈妈，无人爱的妈妈，我做工命无共命，无声的哭声酸入心肝，又好袂当等，你在等啥？头日头车夜夜无情话，值伫念啊讲，规身躯衫，哦妈妈不捌我，夜半夜公园来伊啊，伊点点规暗困伫遐，伊是啥人放天去的妈妈？暗暝的雨愈来愈大，微微的路中光线，照着伊身躯满满锁甲落啊。一个温暖的是啥？有关怀有爱伫这，不敢淡定，是纪念是感谢。听讲伊细汉厝内三车真歹命，爸母好命忘饲啊，结婚了后对囝用心良苦，且用大，且老啊，今日对待伊是忘起来。啥人的妈妈，无人爱的妈妈，我做工命无共命，无声的哭声酸入心肝，又好袂当等，你在等啥？啥人的妈妈，无人爱的妈妈，妈妈。哇，很棒很棒，请留步。蒙奇啊，这条歌叫蒙奇啊，什么叫蒙奇啊？你知无？据我所知是，台湾以前早期的时候，王室都称叫女生，然后就是父母随便养大的。啊，叫蒙奇啊，凊彩饲啦，对吗？琼芳，蒙奇啊是凊彩该饲大汉的。啊？对啊，有的人生儿讲啊，生真多了，后叫他蒙饲啦，个蒙饲。有的就是说你出事的时候，算命先生讲的，讲伊命无好，哦，克夫啦，或者是克爸爸妈妈啊，爸爸妈妈不丢就讲啊蒙饲啦，蒙饲啦，安尼讲。然后他讲的，哎呀，他感情真的很真的，今天有备而来哈，而且你看你的扮相也非常认真哈，就是一个穷人家的小孩。穿得破破烂烂的，我们看了也非常感动，所以把内心的情感唱出来了。你就是一个蒙奇啊，是吗？太想家了啦！哎呀，29岁能够唱出这样子的感觉，真的
不简单呢，我眼眶都湿了，你懂吗？我觉得方慧今天表现得很好，真的。她有别于之前的，之前看她表演比较多，今天反而看她的唱功，她唱功今天哇，这进步神速，很厉害。是，有下功夫就是不一样啊，有认真对待这一次的这一次的比赛呀。那如果万一你这样认真，还是进不了大决赛了，你会怎样？我不会，因为我一参加报名的时候，我就坚持我一定要穿这个。我就是很担心我自己进不了大决赛，所以我今天把我要唱的歌先表现出来。本来这个如果大决赛可以拿第一的，你唱掉了。没有关系。啊，我觉得啦，进大决赛的机会是有的啊。如果没有进的话，简直是没有天理。哭到这样，靠个你啊！会老会底啊，你无进大决赛。你是讲迄平板拢青梅甲臭意啦那啦？因为疫情到现在就没有见到家人啦。然后你是马来西亚人呐？对，然后妈妈又身体不舒服，进医院住3天。哎呦！然后你也不可以去看她，就所以有感而发，是吧？唱歌的时候就想到自己的亲身感受，呀，这个我能体会。啊，希望你的妈妈早日康复，谢谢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去等候我们的好消息。这个囡仔足认真的啊，希望他的表现真的能够打进大决赛。当然也不是我能决定啊，评判来决定，好不好？接下来要出场的这是一个怪人，我很深切的感觉他是一个怪人，为什么？他会把他的眼袋画到白白这样。今天不晓得有没有白眼袋。好，我们欢迎编号15的凯恩。来变魔术的吗？好，大家好评审好。对，我是编号15的凯恩，今天带来这一首《一心只有力》，谢谢。愿这苦伤甜，你心我的心，回头看过去，无是这呢水。伊一张我一张褪色的相片，有美丽记忆，谁人敢想离开？一生只有你会当原谅我的。甲你无喘气，只有我爱你，才甘愿讲出嘴。为什么袂当予我的命外地甲天长我身体？我的泪因为你变成伤远去了深。
愿这空想甜。伊心我的心，回头看过去，路是这呢水。你一张我一张褪色的相片，有美丽的记忆，谁人甘想离开？伊心只有你会当原谅我的脾气，伊心只有你会当贴定我的相片。为什么等甲你无喘气？一句我爱你，才甘愿讲出嘴。为什么袂当予我的命外年，地甲天长我生气？伊心只有你会当原谅我的脾气，伊心只有你会当贴定我的相片。为什么等甲你无喘气？一句我爱你，才甘愿讲出嘴。为什么袂当予我的命外年，地甲天长我生气？谢谢。好，请留步。为什么穿到这样？是有什么意义吗？其实是纪念我妈妈了。哦，纪念你对妈妈，大概100多，她刚过世，大概100多天。 100多天，所以你这首歌叫做《一心只有你了，一心只有你》，就是一生只有她，就是她了所以你。唱给你妈妈听的。哦，所以你扮成这样是一个小天使这样的，是吗？对。 OK， 就这个，希望你妈妈在天之灵啊，可以安息，可以在那边生活的很愉快，好 ，OK， 所以我就是想了解为什么你的这样的一个装扮，它的意义在哪里？呀，我听了也很感动了啊。是特地为她设计的。是，本来我是要笑你的，但是听你这样讲，我真的很感动。哦，不用紧了，斌哥，其实我觉得你这张脸不配那个翅膀。但是你这样的想法，真的是一个孝子呀，非常孝顺啊，我很感动。好，希望你能够打进大决赛，好不好？好，大决赛再唱歌给你的妈妈听，呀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斌哥，好，谢谢。 OK， 我们半决赛的15位精英15强都演唱完毕，那我很想知道这一场最高分是谁？你们想不想知道？跟我一样哈。好，每一位评判心目中的最高分可能都不一样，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？也或者他们会相同，也或者会不一样。我们来问问看，好不好？来，浩浩。 今天晚上我期待的最高分的感觉，以之前到现在，反正他今天没有让我有 surprise 哈，反而是今天我给编号14号沈芳慧的分数非常的高，对，是我的心目中最高分的。这一场的最高分是 OK， 好，如萍。因为之前的几场这个复赛还有初赛。 我都不在吧，当然我有在网上看了哈，那不比他们清楚了，因为他们之前比赛到现在半决赛，可是在我心目中，今天呐、我看一下，我觉得我给的最高分就是2号。2号是谁呀、对，2号是张静雯。啊，晴雯，张晴雯，对，张晴雯啊，嗯因为我觉得他选的一跟这首江蕙的歌。 真适合伊的声，适合伊的歌咯，而且唱歌我跟你唱歌真有感情，唱歌真好，所以我可以是上高分啦。OK， 好，琼芳呢？其实差一点点而已，可是
我觉得就是15号的凯恩啊，他一路走来都是非常的平稳，真就漂的。然后今天哦，每一个人都是也感情白呀。后来唱歌，他是有紧张哦。你有没有看到？如果大家注意看哦，或者看重播的时候，你们看他最后一句的时候，他手是抖的，发抖的，就是抖得很厉害，就是哇，我觉得心里很激动。对，我觉得他不是紧张啊，他是心里激动。所以我的心目中，他高一点点。好，凯恩。所以你看，3个评判的选择都不一样啊。当然，我们等一下呢就会公布成绩了啊。我们会取得一个平衡。那有5位参赛者，很抱歉，你们要止步于半决赛，跟大决赛无缘了。因为只要你一进入大决赛，你就有基本薪水400块，因为优胜奖就是400元现金。好 ，OK， 好，当然很多参赛者都不是为钱而来，他们是为了一个理想啊，为了这个平台而来。那接下来呢，在公布成绩之前，我们要欢迎琼芳跟如萍给我们带来《四季红》，那么之后浩浩也会为大家演唱。哎呦，多一项哦。
点在，只有点在，梦中才是我的人。为何你爱着别人？昨夜的日阵大雨，拍醒我的梦，拍醒我一场好梦。雨啊雨啊，叫你唔通，你别拍醒我的梦。因为迄个人这久无来互我梦，思思念念，思思念念，心爱迄个人，心爱迄个人。已经爱着别人，只有点在，只有点在，梦中才是我的人。为何你爱着别人？因为迄个人这久无来互我梦，思思念念，思思念念，心爱迄个人，心爱迄个人，已经爱着别人，只有点在，只有点在，梦中才是我的人。为何你爱着别人？为何你爱着别人？谢谢浩浩，哎，带来那么好听的歌曲哈。OK， 大家看到没有？我手中这个枪供哈，里面不是枪了，是10个歌手进入大决赛歌手的名字在里边儿。因为我们这15强啊，的确是很难，非常难啊，这个挑出5位，结果3个评判也没有办法。只好用拔杯的方式，呀，你相信吗？当然啦，不可能嘛，哦，我们的评判是公正的，因为我们等一下呢，不是由我来宣布进入大决赛的10强，而是由我们3位判官来宣布。好，现在大家呢，马上就可以知道谁可以进入大决赛了。我把这个成绩交给我们的3大评判。大家注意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呢你们大决赛出场的程序啊！哎，恭喜编号1是谁呢？我也很紧张。编号1，凯恩。OK。好，手忙脚乱。我们今天要抽出编号2号的参赛者，恭喜吴来德。恭喜吴来德是我们的编号2号。好，出场序，编号3。编号第3号，恭喜我们的选手是杨玉珍。恭喜杨玉珍，编号第3号。好，那现在我就来抽，念到你的名字，就是说你已经进入大决赛了哈。所以我相信呢，15位都很紧张。哎，我一次过抽。编号第4号，恭喜我们4号是哪一位呢？看到吗？张晴雯，恭喜您。编号4哦。好，那编号5。编号第5号的选手，我们要恭喜的是刘安妮，恭喜进您入大决赛喽。好，接下来1、2、3、4、5、6了哈。OK， 编号6啊，就是你要唱第6个。编号第6号，恭喜我们的选手是蔡慧芳。
恭喜恭喜，进大决赛了。好，我们另外4位哈，就交给浩浩了哈。好，接下来4位我要抽出的编号第7号，恭喜是沈芳慧。编号第8号，恭喜黄青松。好，剩下2位。哇，我相信我们这个线上的朋友应该也都很紧张哈，跟我们一起来猜到底谁会进入哈。最后2位喽。第9号，恭喜陈宝达。恭喜宝达，最后1位了，那就是说5位要淘汰了啊。恭喜10号王琳达，恭喜恭喜恭喜10位进入大决赛10强。好，那么恭喜这10强进入我们的大决赛。那我们会通知您啊，你们也要把歌曲交给我们的负责人。那今天的半决赛可以说圆满结束了。首先，我们要谢谢 Mr. Lima Boy， 我们要谢谢丢兴啊 ，Not Three 张养兴 PBM， 我们要谢谢潘秀霞老师，我们要谢谢My Digital Lock 的 Ron。那么我们更要谢谢3位辛苦的评判啊，琼芳、如萍还有浩浩，也要谢谢 Elvin 老师啊，更要谢谢。帮我们直播出去的立新网络直播台，谢谢陈志伟，我们要谢谢我们的幕后功臣张雄、桂平，呀，谢谢整个团队啊，没有整个团队也没有办法做出这么好的节目。好，更要谢谢的是您在线上给我们支持。好，下个礼拜就是最后一场大决赛，你更不能错过，大决赛见。